圈圈肠，这个肯定爆汁儿啊！我这个是带着袋子上锅蒸了一下。配个锅的辣个酱，其实不配辣酱，它本身是卤香的啊，就不配酱料汁儿，它也是自带味道的。它这个就是猪小肠做的，喜欢吃这种就是猪的这种大肠小肠的姐妹啊，就可以，可能会喜欢。我感觉每个都可以爆汁儿。这个是爆辣的啊！我刚尝了一下，是挺辣的，辣椒搞一个。这个圈圈肠可以蒸着吃，烤着吃也很香啊。就这种像这种爆辣的烤着吃应该会更香。果然把辣椒皮弄一下，里面那么辣了。我还是更喜欢吃微辣的。